这种人物分身定格是如何操作的？非常简单，3秒教会你。固定机位拍一段视频，你也可以做其他动作。添加我们的视频，好，我们先把这视频呢给它变速到0.5左右，打对勾。我们往后拖，找到你想定格的第一个位置，好，点击定格，切画中画，同样是把这个人物给它抠像，打对勾。好，把这个画中画呢和视频结尾对齐。好，我们再继续找下一个动作。好，在这个地方点击定格，就一直用这个操作方法一直操作下去就可以了。抠像，打对勾。好，后面和视频结尾对齐。好，再找下一个，这里点击定格，切画中画，抠像，智能抠像。好，打对勾。好，视频结尾对齐。好了，就一直用这种方法操作下去就可以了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羈放纵